2025年7月，一抹耀眼的绿色在蓝天中划过，吸引了无数路人的目光。那是一架写满爱意的飞机，贴满了王一博的照片，从云端为他庆生。粉丝用一场跨越天空的浪漫，把爱写进高空，让整个城市见证这位男孩28岁的光芒。王一博将于2025年8月5日迎来28岁生日，早在6月下旬，各大粉丝站姐就纷纷策划生日活动。而最引人注目的，无疑是这场为期1个月的飞机空中应援，从7月18日持续至8月18日，覆盖整个生日季，堪称粉圈最强浪漫。据粉丝站发布的信息，这架飞机不仅外身贴有巨幅王一博写真，还在机舱内部设有绿色灯光、应援标语和定制头巾。每一个细节都藏着粉丝的心意，连空姐都换上了一博绿配色的制服。如此定制空中绿洲，谁能不感动？提到王一博，粉丝首先想到的永远是绿色，这不是一种普通的颜色，而是象征着他坚定、冷静又倔强的个性。绿色飞机穿越天际，仿佛一博的梦想飞向更高处，也象征着粉丝们对他不离不弃的守护。不是谁都值得粉丝花费巨资去包下一架飞机，而王一博凭借实力、人品与低调的坚持，早已俘获千万人的心。这不是饭圈狂热，而是一次发自内心的集体表白，是对他一直在努力的最真回应。仔细看飞机外部的应援图，每一张照片都不是随意选取，从 UNIQ 出道到陈情令蓝战惊艳亮相，从这就是街舞的燃爆舞台到赛车冠军的风采。这架飞机简直就是王一博的成长纪录片，飞过的每一座城市都是他曾努力奋斗过的痕迹。据社交平台分享，不少乘客在登上这架应援航班后惊呼连连，甚至还有粉丝特地订票只为体验这次生日空中之旅。不少路人也因此认识了王一博，感受到粉丝文化的温暖或力量，这波传播直击人心。特别值得一提的是，航班的空姐团队也全面入戏，统一换上绿色制服，化身为王一博后援团，还会为乘客送上印有 Bobo 生日快乐的纪念徽章。这种沉浸式氛围打造，堪称饭圈应援天花板。不同于短暂的快闪打卡，这次应援持续整整1个月，贯穿王一博生日前后，象征着粉丝对他1年365天时时刻刻的陪伴。这种深情持久的支持，才是真正的不离不弃。虽然一博一如既往保持低调，但据知情粉丝透露，他在私下已通过工作室点赞、互动、留言表达谢意。他的态度一如既往，安静却坚定，让人更加心动。粉丝说，我们只为他发光的背影付出，因为他值得。从策划到执行，这场飞机应援是由多个粉丝团体通力合作完成。大家分工明确，有的联系航司，有的设计海报，有的策划宣传视频。这不仅仅是生日应援，更是一场无声的团结与信念的集结。除了飞机，线下地铁站广告、城市大屏、户外 LED、限量周边、主题咖啡店等一应俱全，简直是王一博城市打卡之旅。整个生日季，粉丝将他绿意洒满城市每一个角落，感人至深。这场飞机应援事件迅速冲上热搜榜，多个话题连续几天霸榜，包括王一博生日飞机、绿色信仰飞上天等。微博、抖音、小红书话题浏览量破亿，实现了从饭圈到大众的跨越传播。王一博从未靠炒作、绯闻走红，他的冷静自持和真实努力才是吸引人的根源。他说，做好自己分内的事。而粉丝正是因他的这种态度，才愿意以最极致的方式为他庆生。飞机是高空中最自由的象征，象征着梦想与希望。王一博从不说豪言壮语，但他的每一步都走得坚定有力。从练舞、演戏到赛车、主持，他的人生如同这架绿飞机，不断向前，永不停歇。这场应援活动也标志着粉圈应援进入了一个新的阶段，从拼声势到重情感，从盲追星到理智共情。王一博的粉丝以爱之名，缔造出一个理性、温暖、
创造力十足的团体。28岁只是起点。粉丝们说，未来的路无论多远，我们都会陪他一起飞。这不仅是祝福，更是承诺。而这架飞机将成为王一博生日的空中纪念碑，永远留在所有人心中。当我们谈论粉丝文化时，很多人或许还停留在狂热追星的刻板印象中。但这一次，王一博的生日飞机应援事件彻底颠覆了这个认知。这不是一场为了炫耀排场的作秀，而是一群人用心去表达情感的方式，是一种精神共鸣的外化体现。王一博一路走来，从少年时期的青涩到如今的成熟稳重，他始终保持着一颗纯粹的心。他不善言辞，却用实际行动赢得了信任和尊重。他不是高高在上的偶像，而是许多人心中那个星号比我们更努力却更低调的人星号。他的存在成为许多粉丝生活中的一道光。在快节奏、信息爆炸的时代里，能有一个让你愿意默默守护、真心为他付出的对象，是一种幸福。粉丝们通过飞机、灯箱、视频、打歌等方式应援，不是为了炫耀物质能力，而是为了回应他那一句谢谢你们，我都看到了。王一博28岁生日应援，不只是惊艳，更是一场情感的连接。他是那个不断打破舒适区，不怕失败，总在自我挑战的人，而粉丝们则是那群默默为他撑伞、为他发光的绿洲。正因为这种互相支撑、彼此理解的关系，王一博的粉丝文化才如此独特。他们拒绝饭圈内卷，拒绝恶性比较，而是将应援做成一场温柔而坚定的仪式，用实际行动传达一句话：你在努力，我们也在用心守护你。这份情感不止于此生日，不止于此飞机，而将延续在未来更长远的岁月里。不管王一博走到哪里，不管他做出怎样的选择，只要他还是那个真诚努力的他，这群人就会始终如一的陪伴左右。红心感谢观看到这里的每一位朋友。如果你也被王一博的魅力所打动，被这场天空中的应援所感动，别忘了点赞、留言并订阅我们的频道。向下，在评论区分享你对王一博的祝福，也欢迎告诉我们。如果是你，你会为偶像做出怎样的应援呢？发光的星星，你的每一条评论都是我们继续创作的动力。图钉请点击订阅加小铃铛，第一时间获得更多独家娱乐热点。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